我叫罗静谦，我的家在临干站，我从小就在这里读书，我从幼儿园开始一直读到这里的六年级，那里是一年级，那里是小卖铺，小卖铺的左侧边就是幼儿园，一直到倒数的第二间，那里是五年级，六年级就是那边的第一层的左手边，现在的左手边，然后这些地板就是因为三年前的山体滑坡逐渐的下降，很危险，有的时候会摔跤的。然后你看，我们有些时候邻居家的鸡，就是鸡呀、鸭呀，就会来到我们的教室吵吵闹闹了。我的姓名叫这个鲁正江，我呢是这个2013年的时候，这个报名到这一所学校来这个支教。那么我们当初这个支教的想法呢，就是来支持这个困难山区教育教学呢，支持一年。2014年的时候，我刚这个任这个校长，那么就跟你们这个乡这个毕马威公司开始联系上，那么就准备这个进这个新校址吧。此时此刻啊，我都非常的这个心情是非常的舒畅。我们呢，终于的进入这个新校区了。那么进入新校区以后，这个我们有了这一个完整的这个功能室、实验室、图书室，还有这一个我们的音乐教室、美术教室，这些都配齐了。这里是六年级的教室，我就坐在这里。现在我们的学习环境很好，我们有篮球场，可以早上起来可以跑操啊，什么什么可以做什么运动。以前我们在老学校的时候根本没有这些活动，我们可以专心致志的学习，根本不会向外看，可以专心致志的学习。就是现在的条件比较好，条件非常优越，觉得现在来到了新学校，有了新的感受。这么好的校园，那么我感觉呢，我的责任，那么要更重了。今后呢，我要这个认真的规划我的这个校园，那么开展各种兴趣小组活动，在这呢，再到这个外面的这有一个场所，我要种植这个绿化，还有其他的这个篮球队啊、乒乓球队啊。这些兴趣小组活动我都要把它这个开展起来，要让这个我们的学生这个得到这个全方面的这个发展，这个从这个音体美这几还有德，从这几方面呢全面呢去发展。那么就说这个新学校给我们这个创造了这个良好的空间。那么今后呢，这个我和这个同学们还有老师呢，这个一定加油这个努力的，这个把这个校园打造成这个我们的农村名牌小学。The KPMG Foundation has supported one school in Yunnan previously in 2010, and this year in 2017 we have decided to sponsor another school. And last year I came to this area to look at a few schools, and this Manglong school stood out, and here we are today. It's all rebuilt, and I think the students are very happy, and the teachers as well. So I hope that this new environment can give them more motivation to work hard and do better in the future.